如兰不会背死，如兰是孟婉最好的闺蜜，两人不是姐妹胜似姐妹，但性格却完全不同。孟婉是那种沉静隐忍的性格，如兰却是风风火火，什么事情都不会藏在心里，高兴的不高兴的，委屈的都会说出来。这样的两个女孩子，却在绣楼遭遇了同样的事情，都被绣楼的老板吴先生玷污了。被玷污的又何止是她们两个？几乎每个进入绣楼的女子都难逃魔掌。 大多数女孩子都是忍气吞声，离开绣楼后绝口不提此事。但如兰不是这样的性格，就算毁了名声，搭上一辈子，也要让这个男人付出代价，也要给自己找回一个公道。她一次次上诉，一次次被驳回。宁国夫人是吴莲的靠山，如兰一个清贫人家的女儿，是斗不过他们的。最后反被世人说不检点勾引先生，父母只能把她嫁到偏远的地方当妾。如兰穿上火红的嫁衣，从烟雨绣楼上跳下，用自己的死控诉吴莲。 孟婉为自己的闺蜜痛心，她同样没有力量扳倒吴莲，卧薪尝胆七年，布局了一盘大棋，就是要彻底的扳倒这个男人，让他跪着认罪，给如兰和所有受害者道歉。期待后续更精彩的剧情，欢迎评论、转发、关注，下期见。